免贵姓的那儿干嘛？免贵姓放。哦，那儿放羊。这样一个姓的。我们这儿一个姓的。哦，那叫放勇士了，叫那是勇士你的。你勇的人物都了解。哎。哦，人在人物那。你看这。哦，那你成的。哦。人海那海拔800多米高。这个能拍《西游记》。能拍《西游记》嘞。那人咱还得在人物那。你大神神这还能拍《西游记》。哇。好久。栗子还过秋没？哦，它过秋没？已经过了。嗯，这个红子留的很窄，那时间你还做这么多栗子。嗯，以前走的面积还不小哦。嗯，还点高秋。哦，那上面的，看那山里大手，那金山丹挣钱，合计这山里头的人靠大自然的馈赠。哇，你搞慢点啊！哦，这那不是房子砖，那么是砖的。柳杆子。哦，柳杆子。哇，那真是悬崖峭壁啊！我的个天，几百米的悬崖了。啊？不是那个几个一个掏的石头在边上来的。你他妈的发现的那个？啊？来喂。哪的啊？就那个石头挂在边上来的。哪的啊？哎。那不像桥对没？什么？有高桥。高桥。你硬比的啥子高啊？哎。你说你哪个这？拿根打把手来。别挑手起来。嗯。那你真是老爬山的。哦。搞得好干净啊！你想说叶子咋子？哎，你看你这搞的真光机啊！哎。嘿。到时候想搞叶子。哎。那假套。我的天，你没架子的。你那走来走去的没架子的。没得人下架子的。一般不敢搞。哦。你今天的造型真来了一块银染红点，一块银染红，一块银染红造型好来了，在这边的。野猕猴桃。好多呀！苦力红干高起啊？搞的那个啊？搞的红香的。哦，你风向，你还放的风向啊？嗯。你看这几个。哎，贵哈！我这贵点了的。这吃球。哎，好多苦力红啊！哦。俺那个大的一个大苦力红，它咱弄的就只有爬的都是那种红子。鸡还有个的。嗯。他的现在有吧？他的现在你看有点难得的，还有一个红香。你这现在青苔呀，不能走人。是的，他那跟那是水，那踩个大环。那不能搞，那不能搞。那这大环要人。等到我们这带绳子来。一个带绳子来，这个车天天那个水干的时候。哦，我的妈呀！我吉他差点掉下去的。吉他差点掉下去的。我们。好危险。你那真的，我在前面点的人满头人。啊。实验那个。都不我在这个踩啊，这没得，要不那个话，那一起跑一趟不容易。好，你夸了我大小妹的，大婶叫我带媳妇她下去看，想那地道的悬崖的有不有我都下去。那这是满箭多啊，那小妹的，河南的满箭多。咦哟，你好多野生母儿了，你正宗的野生母儿来。你搞一盘菜没？浇一盘菜。嗯。这种木耳叫毛耳，哦。它比那个耳子厚些，但是那个好细些的。它不是那，它是硬些。哦，我里头是软的。它但是比那木耳，比那种木耳要种植的梨树的种植的，它要硬实些。好，走。看那个么子。好会跑啊！你看小时候骑了吗？你，我这叫毛毡，
别着那儿叫么事？我这个走都不敢走啊你！哎，我都不敢走，你还跟妈的好过去。哎呀，我都不敢走啊，你还在那儿歇呀？啊，不能，我慢慢走。你几吃你？就去那儿走到好黑人了。这莫踩到水滩上。哎呦，哦，那个都有一种，它这里长个免洗虫啊，不中。你看长虫们，看吧，还长虫，免洗虫还长虫还气球。哦，今天天没事么搞到哎。你看鸡蛋毛这还扎了一身，真是多了一片。你看鸡蛋，你只要尖，你插到可香了，起到可香，你比半年好起些。激动，地下都哈实了。就是发现一个茬，哟，搞一天。哎呀，这地垮了啊！是开始搞。哎呀，还有打北边的人，今朝。今天一天2个人一天，开始搞北边的，真是搞到这儿了。哎呦，白把子有700多米，你看，1.53了。哎，这哈跟搞一块去了。还这样开心的不得了，这种是搞一弄。你搁那戳着光盘了没？还搓起个这个的。戳呀！戳起，又就下了。你这二没山哈，你看那石头这大的石头，那那是小眉山，那是大眉山。哎，那还有马看到人直跑，像野马一样。哇，这真总是人间仙境呐！哎呀妈，小妹儿，看这人海，我是看不到的啦。哦，真漂亮！看这人海。哇，看这人海，漂不漂亮啊，小妹儿的？